台南佳里区在昨天刮起强风，根据气象署的资料显示，最大阵风当时达到了6级。当时呢，正好有公庙在举行仪式，这仪式才刚刚完成，强风狂吹，结果搭的棚子呢当场被吹垮。现场人员也赶紧抓紧了棚架，不让棚子越吹越远，这场面相当惊险。 强风狂吹，人员手忙脚乱，紧抓棚架不放。往旁边看过去，棚子倒了一整排，四脚朝天躺在地上，现场还不断扬起沙尘。而没被吹倒的棚顶帆布像海浪一样波浪起伏，旗子也不敌强风，左右摇晃。10点左右的小啊起风，当到10点到11点的时候，开大起风。当我们整个仪式做完的之后离开。 风又更大所以那个布棚又吹起。台南佳里区23号刮起强风，当时有公庙正在举行夜水请降仪式，仪式正好结束，一阵狂风吹来，棚架不敌，当场被吹到东倒西歪，风力强劲，在场人员都深刻感受。很多的红不会刷上来，那就代表说那很奇妙。你刚刚看那个周边的风是很安静的，可是就是那个区块里面风是特别的大。根据气象署资料显示，23号台南佳里区测得最大阵风达到6级，最大的这个风速呢，大概只有4级，最大的瞬间阵风呢是6级，发生的时间很短，而且呢没有很重要的天气系统。其实它到了下午15点的时候呢，它整个风力呢就直接荡下来了。虽然最大阵风有6级，好在持续时间没有太长，而气象署也表示，请民众不用过度担心。公庙仪式刚结束就遇上强风，时机凑巧，幸好没有发生危险。记者黄福琪台南采访报道。